好，那我们开始上课了。跟大家离开的时间也比较长了，所以我们现在呢，再又回到了肺系病症。肺系病症呢，有两个地方没有讲，一个呢是咳嗽的后半部分，也就是我们诊断或治疗疾病的核心内容，辨证论治没有讲。第二一个病呢是肺痨没有讲。所以说今天的课程呢，我们用1节课完成咳嗽的辨证论治，另外有2节课的时间来学习肺痨病。那么通过我们现在对中医内科学从肺系病症到心系病症到脾胃系病症以至肝胆病症的这样一些学习，不管是学得好的还是学得比较差一点，学得多的还是学得少的同学，应该对中医内科学的本身的知识应该堆积了一个数量，就是说现在应该由量变逐渐要过程到质变。这里我们所说的质变，就是一个是逐步掌握对中医内科学的这样一个学习方法，第二个呢就是要体会中医内科学诊断或治疗疾病的这样一个思路，这才是我们学习的核心内容。那么我们以前学习到的咳嗽病，我们知道什么是咳嗽呢？第一个是概念很重要。咳嗽就是由于外感、内伤等多种因素所引起的肺湿宣降，那么肺气上逆冲击气道，发出咳声或者咳出痰液的一种病症。咳嗽既是一种病症，也是一种临床的症状。所以说在我们临床工作当中，咳嗽无处不在，咳嗽无时不在。所以呢，学习好咳嗽，掌握好咳嗽的治疗方法，那么是我们学习当中非常重要的。通过我们前面的学习，我们知道从我们辨证思路上来看，那么我们把咳嗽呢分为了外感咳嗽与内伤咳嗽。外感咳嗽我们知道那就是与外邪侵袭有关，所以分为风寒咳嗽、风热咳嗽和风燥的这种咳嗽。那么在后面我们要谈到关于燥，那么燥呢它分为温燥和凉燥，所以在我们的辨证论治的这样一个部分里面呢，也是从这2个症型来讨论的。第二一个呢是内伤咳嗽。那么内伤咳嗽里面，根据肺症的生理病理特点，我们把它分为了虚症和实症。那么从实症的角度来说，一个是发生在肺症本身的，一个是与其他脏腑有关的。所以这个《内经·素问》里面谈到了五脏六腑皆令人克，非独肺也，也体现在我们内伤咳嗽里面。所以说根据咳嗽的病因病机，发生在肺症本身的，我们说有痰湿咳嗽、痰热咳嗽。那么这里呢，就是实际上对它的阴阳性质做了一个界定。第二个是与其他脏腑有关的，我们主要谈到了肝和肺的关系，就是肝火行经犯肺所引起的咳嗽。那么这3者呢是属于实症的咳嗽，另外还有一种虚症咳嗽，就是肺阴不足、肺阴虚省所引起的咳嗽。那么这个呢，从它的症候表现到治法到处方用药以及加减这是我们学习的重点。首先我们看一下外感咳嗽。外感咳嗽呢比较简单，在这里呢我们主要是抓住它的特点来进行学习。首先我们看一下风寒咳嗽。风寒咳嗽呢我们也把它叫做风寒袭肺症，当然这是叫法国医
但是我们要明白，就是一个由于风寒邪气所引起的。那么我们知道，风寒邪气通过了口鼻皮毛侵袭机体，可以引起感冒，可以引起喘症，也可以触发哮症。所以说，那么这个风寒袭肺以后，但是患者表现是以咳嗽为主要临床特点的这种情况呢，我们把它诊断为咳嗽病。所以说，从它的症候特点抓住2点啊。第一点呢，是具有咳嗽的风寒咳嗽的特点。那么我们在讲到了辨证要点的时候，我们讲到风寒咳嗽的特点是什么呢？那就是咳痰稀薄，颜色是白色的，并且呢咳声重浊。第二一个呢，就是我们要回顾我们学习这个感冒病的时候，就是我们说的有外感风寒的表症。风寒表症，我们说恶寒重，发热轻。咽喉痒不痒呢？咽喉是痒，但是一般咽喉不痛。那么咽喉的疼痛与否是作为鉴别外感风寒或者风热的一个主要的特点之一。第二呢，有头痛不适、肢体酸楚以及无汗等这样一些表现。另外我们还要注意，在这里风寒咳嗽的特点呢，它的色苔和脉象是属于外感风寒的，苔薄白，脉浮紧。所以说在治疗上是疏风散寒，宣肺止咳。这里呢就是说跟我们前面讲到的那个辛温解表它加了一点，要注意，就是一个是宣肺，一个是止咳。那么代表方剂有2个处方合在一起，一个是山药汤，一个是紫苏散。这2个方剂在临床当中呢都非常重要。山药汤，麻黄、杏仁、甘草。麻黄是辛温解表疏风散寒，除了这个以外，它有比较强的平喘作用，还有就是说它有利水的作用。那么第二个呢是杏仁，杏仁呢是宣降肺气而达到止咳的这样一个作用。所以呢，在山药汤里面主要是以麻黄、杏仁为主，再加上甘草，达到了宣肺散寒的目的。那么这个方子呢我们觉得呢在临床当中它的药味比较少，有时候呢我们在临床上还喜欢用一个方，就是紫苏散。紫苏散一共是7味药物，荆芥、紫菀、百部、百钱，还有桔梗、陈皮和甘草前服止咳。那么从这个紫苏散这些药物来看的话，它主要呢是为偏于风寒型的咳嗽，但是呢它的温性并不强。所以说紫苏散在我们临床的治疗当中，不管是外感咳嗽还是内伤咳嗽，都喜欢使用紫苏散。那么有的老先生在这个治疗咳嗽里面，他就抓住一个方，就是紫苏散。而且紫苏散里面我们再扩大一部分内容，再把这个款龙花紫苏叶枇杷叶等等这一些贝母这一些止咳化痰的药物加进去的话，就组成了一个比较庞大的止咳化痰的这样一些药物。所以说紫苏散呢，它能够疏风润肺，用于治疗咳嗽所以说在这里紫苏散比山药汤呢就显得更加的重要
那么对于这样一个风寒咳嗽来说第一个是风寒表症比较重的怎么办？如果是风寒表症比较重的，我们说加强它疏风散寒的力量，那就把那个金方败毒散的一些药物加进去，对不对？金界防风，如果不够的话，还甚至于可以加羌活杜活如果是不够。第二一个是咳嗽比较重，咳嗽很厉害，加矮地茶、金肤草，用它来祛痰止咳。另外我们还要注意到，患者如果出现咽喉比较痒的，加牛蒡子、散退，祛风止痒。注意这里牛蒡子呢，它实际上是一个疏风清热的药物，但是呢它的利咽作用非常好，所以说在这个风寒的咳嗽里面，我们仍然可以加牛蒡子。还有一个呢，如果是咳嗽伴的有鼻塞深重的，加辛夷花或苍耳子，宣通鼻窍。如果患者出现了表寒里热症，就是这个时候我们看见表症风寒症没有减，而患者出现了舌质红、苔黄腻面红有发热等等这样一些情况的时候，我们可以加一些清肺热的这些药物，比如说石膏、黄芩、三柏皮等等这些药物来进行治疗。所以说呢，这是关于风寒咳嗽的这样一个加减。那么与风寒咳嗽相对应呢，就是风热咳嗽。风热咳嗽的咳嗽特点呢，那么它就是表现为咳痰不爽，因为热邪伤津所以说咳嗽呢是痰黄或者是黄稠痰。当然我记得在我们上次讨论辨证要点的时候呢，在我们临床当中并不能单纯根据痰的颜色来分辨它的寒热。那么有时候我们说了，痰是白色的，但是它比较稠我们仍然认为它是有热象。第二一个呢，就是风热症，风热的表症，发热重，恶寒轻，咽喉疼痛，有汗出，微汗出。那么它与这个风寒表症不同，它是有汗出。同样它有全身的症状，头痛，全身不适，还有就是有口渴、喜饮这样一些表现。苔薄黄，脉浮数，那么这一派呢都是与风热有关系的。那么对于风热咳嗽的话，我们说应该是以疏风宣肺，疏风清热宣肺止咳，同样要宣降肺气来止咳嗽。在这里我们要注意到，就是这个宣肺止咳这个怎么理解我们说在治疗咳嗽的时候，对于实症或者是尤其是外邪所引起的咳嗽，不是说我们一定要加那种收敛止咳的药物，而是通过去除它的外邪，宣降它的肺气，来达到止咳的这样一个作用。所以说这一个代表方呢，就是我们常常用到的三聚饮。大家一看这个三聚饮这个药物呢就比较简单看起来好像药物比较轻。实际上呢，在我们的这个临床的实际工作当中对于风热性咳嗽，就是以三聚饮加减，尤其是儿科里面的病人，以三聚饮加减治疗小孩的咳嗽呢，这是效果也是非常好的。有时候呢，我们觉得这个三聚饮的这个清热作用不够，或者我们考虑到，如果它这个是病毒性的一个呼吸道感染的话，那我们可以和这个银翘散合起来使用这样就是银翘三聚饮。那么看一下这个三聚饮的这样一个方的一个结构。
首先是三叶菊花啊、薄荷啊，疏风清热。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一些药物呢，它的这个应该说它的清热作用啊都是不强的。第二一部分药物呢，就是桔梗、杏仁和甘草，宣降肺气，来止咳化痰。第三一部分呢是连翘和芦根啊，用它来清热芦根，并且有生津的作用。所以说呢啊，这样就构成了一个疏风清热的这样一个处方。在这个里面呢，我们注意到它加减呢有这么几点。第一个呢是如果是咳嗽比较重的啊怎么办？如果患者表现为咳嗽重，那么我们要想到我们在中药学里面学习到的一些药物。首先我们想到呢是一个枇杷叶啊，枇杷叶分为生用和自用。我们在临床当中呢，为了尤其是小孩里面呢，为了保护他的胃气，所以呢我们一般用治过的枇杷叶。枇杷叶的这个止咳效果也非常的好。那么有的医生甚至于在这个风寒型的咳嗽里面也选用枇杷叶。第二一个呢是瓜蒌这个药物。瓜蒌我们知道啊，它分为瓜蒌壳和瓜蒌仁，还有就是全瓜蒌。那么瓜蒌壳呢，我们知道就是它的一个外壳啊，它呢主要是清热化痰、理气、宽胸的这样一个作用。那么瓜蒌仁呢，它是清热、润肠，它有通便的作用。所以瓜蒌壳与瓜蒌仁它还有所不一样。在这里呢，我们可以使用瓜蒌壳啊。如果是患者又表现有大便不通畅，我们那个时候可以用瓜蒌仁。那么有时候你要两者都要兼顾的话，那么你可以使用全瓜蒌。那么全瓜蒌的用量呢，我们可以用到30克啊，瓜蒌仁的用量呢也偏大一点。另外还有一个药物就是什么呢？鱼腥草啊。鱼腥草在我们临床当中呢也是经常使用的。现在我们有鱼腥草的注射液，而且有鱼腥草的含片啊，有鱼腥草的这种滴丸等各种不同的剂型。从这个角度也证明了鱼腥草在临床当中使用非常广泛。鱼腥草通过现代的药理研究，有比较强的抗菌抗病毒作用。但是鱼腥草呢，除了有止咳的作用以外，它的化痰作用也是非常强的。还有一个药物呢是贝母这里呢我们要注意是选择浙贝母还是川贝母浙贝母呢是清火清热的作用比较强，所以我们这里选用浙贝母。这是第一个就是说咳嗽比较重的。另外就是热象比较重的怎么样？加300皮黄芪石膏等这一些清肺热的药物。还有一种情况呢比较常见的就是患者常常出现是咽喉干涩、咽喉的疼痛不适。那么对于咽喉干涩、疼痛不适的话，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咽部或者扁桃，感觉咽部的充血，可能扁桃体有点肿大等等这些情况。那么我们就回到我们想一想，清热利咽的药物有哪些？首先想到的是射干射干油，这个是清热利咽的，是有咽喉中的一个重要的药物。另外就是连翘，还有就是牛蒡子、三豆根、板蓝根这一些都是比较好的清热利咽的药物。那么这一些药物呢都可以进行一些加减这里就是选择了这些药物呢供大家使用。
这是在这个风热咳嗽里面比较重要的这个2个加减，一个是咳嗽比较重，咳痰黄稠，一个是呢有咽喉疼痛的情况。外感咳嗽里面的第3种情况，这个呢是我们平常接触的比较少的，就主要发生在秋冬的这样一个季节里面，初冬、深秋以及初秋，就这个时候呢，气候呢比较干燥，所以说呢，为燥邪侵袭人体营造了一个很好的条件。我们谈到燥邪，我们认为就燥呢是要伤津液的所以我们把它分为外燥和内燥。那么内燥主要是指的各种不同的病因病理的变化导致的脏腑气血的这种一种亏损，这里不是我们讨论的范围。我们在这里主要讨论的是外燥之病，就是说流饮里面的这种燥邪。那么流饮里面燥邪侵袭人体可以表现为2种情况，我们把它分为2种情况，一种叫温燥症，一种叫凉燥。什么是温燥呢？就是我们在初秋这样一个季节感受的这个邪气，我们把它叫风燥之邪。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叫做温燥这是在初秋。那么在深秋，这个呢就是凉燥。实际上在我们具体一点的话，那么这个呢就是相当于风热症，这个相当于风寒症。但是这个风寒症呢，我们叫做燥是属于什么？凉燥是属于燥是属于次寒小寒，所以说是风寒的一种轻症。在《内经》的这个《素问之真要大论》里面就说了他说燥淫于内，治以苦温，浊以甘辛。那么这一个意思呢，就体现在我们的后面，我们这一治法和方剂里面。首先我们看一下温燥症就是我们说的风燥伤肺症。不管是温燥还是凉燥，我们首先想到了燥邪伤人，那就是表现为咳嗽里面就是干咳痰少，甚至于痰中带血丝，然后表现为咽部的这种少津液，就是咽喉部的干燥唇鼻的干燥咽喉唇鼻干燥。患者呢有时候有口干口渴的这种情况，这是我们燥邪侵袭人体的一个外燥侵袭人体的一个特点。但是在这里温燥症里面，我们说有风燥犯表症。我们风燥犯表症就是什么呢？风寒的轻症，那就是患者有恶寒发热，有头痛，但是这种恶寒为恶寒，发热热势不高。那么它的这个色苔和脉象是怎么样表现呢？类似于风热表现或者是风寒表现，所以苔薄白或者薄黄，色甚至带红，但是还是少津液有干有色干的这种，甚至红干而少津液的这样一种情况。脉呢是一种浮数的脉象，所以说他们这里的共性呢是什么呢？你要抓住少津液，就是什么呢？就是经伤。这个经伤表现为咳嗽的特点，
再加上我们这个咽喉、口鼻、唇这样一些干燥少津的表现。所以说是疏风清肺润燥止咳，代表方呢是三杏汤这个方子呢，就我们看一下这些药物都是比较吃起来都比较好吃的这些药物桑叶、丹豆豉，疏风解表，宣肺清热；贝母、杏仁化痰止咳，然后有沙参、梨皮、栀子，清热润燥生津。所以说呢对于风燥生肺，就它比较起来它的热象不重，主要是津伤比较重。那么反过来我们看一下凉燥症那么凉燥症我们说就是小风寒的轻症，就是风寒与燥邪相间犯肺所导致的。除了有干咳痰少、恶痰、口鼻咽喉干燥以外就是说它也有风寒症恶寒、头痛、发热、无汗，苔呢是薄白而干的这样的情况仍然是少津液。所以说在这里的代表方子呢，我们选用的是杏苏散。在我们有的教材里面，在讨论风寒咳嗽的时候，就一个基础方就是杏苏散。所以说我们下面呢要重点呢要看一下杏苏散。大家看到我们教材里面，我们杏苏散有哪些药物呢？你那个同学你说一下。杏苏散知道吗？知道，它主要是针对那个风热。有哪些药物？杏苏散中那个下沉前直指明草姜草饮，然后就这样打的。下沉前直指前姜草饮。那你看一下我们这个教材里面的这个杏苏散是有哪些药物呢？请坐下。大家看到教材里面没有？它是几画？我看一下，应该是7画7画。它对不对？它为什么不对？你不知道，我也不知道，所以说我在这里要纠正一下我们选的杏苏散呢，实际上呢有2个方子，我查了一下，另外一个杏苏散呢也不是教材这个样子的我们这里选用的杏苏散一般是温病调变的这个杏苏散，就是杏仁紫苏叶加上2陈汤，再加上桔梗、止咳和这个前服桔子前，再加上姜枣再加上姜枣，是这样一个处方。所以跟我们教材里面所讲的那个杏苏散，我不知道它怎么来的，这里我们要对它进行一个纠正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杏苏散就杏仁紫苏叶，这是针对风寒咳嗽的一个常用的2味药物。不管在这个地方，在其他地方也常用到在其他比如在我们后面讲的一些方剂里面。2陈汤由于肺湿宣降，津液不得正常的输布，所以表现为咳嗽里面常常带有什么咳痰，所以说在咳嗽里面我们常常加2陈汤能够止咳化痰，能够健脾益气健脾，再加上这个止咳的药物桔梗、止咳和前服来宣降肺气。那么我最后又查了一下，在温病调变里面的
这个加减法我们选了一下，一共有5点啊，我们看一下。第一点是无害脉弦盛和紧加羌活为透汗，他也考虑到了对于这个风寒比较重的情况我们该怎么办啊？所有的风寒比较重，我们就想到在我们经方百度散里面有金匮防火、羌活、独活、潜伏，甚至也还有桂枝这一些药物。所以呢，他这里面选了一个药物羌活为透汗，汗后咳不止，去紫苏叶、羌活加紫苏梗，叶子变成了紫苏梗了。那么紫苏梗除了有止咳化痰以外，它能够宽胸理气。如果患者兼有泄泻腹满者，加仓促后补，这样看来的话，就是涉及到什么呢？有脾湿的一面了啊。脾湿与健运出现了湿邪，所以加仓促后补，燥湿行气。头痛兼眉棱骨痛者，加白芷；热盛加黄芩。这就是原著的这样一个加减法。所以说我在这里呢把这个引进来呢，实际上也是希望大家就是说在我们阅读这个内科教材的时候呢，对于有些有疑问的这样一些东西呢，我们要去查一下它的出处在哪里。最早我也看到这个7版的这个新书审，我想跟我记得怎么不一样呢？是不是我错了？后头去看了一下，我也没找到它的出处在哪里。但他说的这个新书审，他说的是温病条辨来的，那温病条辨来的有点问题啊，不知道他怎么写的。那么这个前面我们讨论的呢是这个外感咳嗽的一个方面，下面我们要讨论一下内伤咳嗽。内伤咳嗽其中最重要的是以痰湿或痰热两种比较多见。一种呢是没有热象的，就是表现为痰湿型的咳嗽。痰湿型咳嗽特点是什么呢？是痰多，声音重浊，痰湿多嘛脾为生痰之源，肺为除痰之器。脾湿于健运，水湿停聚，实聚成痰，然后上升于肺，肺部不津液，那么这儿形成了痰浊。所以尤其是表现为晨起咳嗽比较厉害痰多。所以《受湿保元》里面谈到了受动便有痰生，痰除受止，而且这种痰呢是比较稠厚的呈块状的，颜色呢是白色的或者是灰色的这种情况。第二一种情况第二一个症候特点呢，就是痰湿为患的特点。痰湿为患表现是什么呢？胸部的满闷，而且可能在这里呢还可能出现了脘腹的满闷不实痰咳吐出来以后呢，患者感到呢比较轻松。除了这个以外，我们还要注意到，由于痰湿为患，在多少都有一定程度的脾虚症状，所以患者有体倦、脘腹痞闷、腹胀，甚至于大便的稀痰。那么苔白腻、脉入滑，那么看一下这个痰湿性的首先我们不看它的这个方子，那么对于这个治疗肯定是理气燥湿化痰止咳。那么首先就是说不看它的我们用什么处，我们想一想。第一个有痰有湿，有痰有湿，我们首先想到一个基础方二陈痰第一个是湿，第二个是湿邪。湿邪我们想到就要燥湿，湿邪要燥湿行气，平胃散。那么以二陈汤和平胃散可以作为治疗痰湿温肺的基础方。但是由于我们觉得这个力量如果是不够的话，就说加什么呢？加这个三子养清汤
加3支养心汤来进行治疗。所以说这3个方子啊都是非常的重要。平胃散啊，苍术、厚朴、陈皮、甘草；3支养心汤，紫苏子、莱菔子、白芥子啊，这3个药物呢各有其特点。紫苏子降气化痰平喘，白芥子它可以宽胸啊，也是降气化痰；莱菔子它也能沉降，同时它还有这个消痰化痰消食的这样一个作用。所以说呢，尤其是对于胸脘痞满的这一些病人呢，我们就常常要加到这个3支。如果是没有这么重，我们可以不用这个3支养心汤。在这里呢，我们注意2个方面的加减啊。第一个呢，就是说痰湿咳嗽见的有表寒症的时候，我们加荆芥防风，这是第一种情况。第二一种情况，如果患者表现为脾虚比较明显的，那么加党参、白术、益气健脾，这是在痰湿性咳嗽里面比较重要的2个加减。那么我们举个例子，比如说在这个慢支咽发展到肺气肿、肺性病的这样一个病人，那么我们中医呢多半是属于肺症这种病人。那么这种病人呢，平生就是有一个肺脾肾的这一个亏损的一个基础。所以说，如果是他感受了外邪，或者是感受了其他的一些诱因，他出现了这种痰湿性咳嗽，那么他的脾虚表现就比较明显。所以说这里仍然就是说还要用一种益气健脾的药物来进行治疗啊。第二个呢是痰热郁肺症。痰热郁肺症在我们临床当中，我认为呢是频率是非常非常高的。我们知道啊，从西医的角度来认识的话，就是说呼吸道的这种炎症啊，尤其是细菌性的感染或者是病毒性的感染，那么这个呢多半表现为咳嗽吐痰黄稠、咽喉疼痛，患者面赤发热、烦热、胸闷不实等这样一些表现形式。所以说痰热郁肺症是我们学习的重点，这个呢就一定要完全掌握。表现为第一就是主症特点，咳痰、痰黄稠、吐痰不爽，甚至可以有热腥味的这种痰。那么在讲肺痈的时候，我们谈到了肺痈的这种痰，这种病人呢是这种腥臭味比较重的。另外呢，由于热邪犯肺，伤及肺络，导致出血，出现痰中带血，或者是痰血相间，当然根据它出血量的多少不等，它的表现也不一样。第二一个特点呢是痰热郁肺症的特点，就是胸胁满痛、面赤身热、口干欲饮、色脉色质红、苔黄腻、脉滑数，这个呢就是典型的痰热郁肺症。因为我们是搞呼吸科的，在门诊里面我们就是说我大致估计了一下，就是痰热的这种情况应该在这个门诊里面占到1/3吧，应该是还是比较多在苍生司命里面有一段话，他说痰阴火动，烈上灼受，先治火，宜秦连之北，后治痰。所以说代表方剂呢是清津化痰汤清津化痰汤的这个方子呢，我们说也很重要那么我们想到了清津化痰汤，大家想一想，
咳嗽。哮症里面有个痰，有个热象，实际上它的本质也是痰热。那么它用的是什么方？记得到吗？是不是这个方？揣证里面呢，什么方？揣证里面用的什么方？300皮汤。那么肺证里面好像也是300皮汤。那么我们这几个方实际上肯定在临床使用的过程当中，有时候有引起一些混淆，所以我觉得有必要对这些方还是要进行一个比较啊。300皮黄芩、知母、栀子，对不对？那么丁揣汤就是300皮和黄芩。3芩，这个300皮汤，300皮黄芩、黄连、栀子。那么这一点，从它的清热的这一组药物来说啊，我们看一下啊，清热的药物来说，应该是以300皮黄芪、知母、栀子和这个清金化痰汤和300皮汤呢比较类似。这个丁揣汤的作用要弱一点，这是对于热的，这要清热。第二个呢，针对痰的，那么就是桔、贝母、浙贝母、瓜蒌，还有陈皮，应该有茯苓，有甘草。桔梗、贝母、瓜蒌、陈皮、茯苓和甘草，用它来这个祛痰啊，化痰热。那么丁揣汤呢有半夏，有白果，有款冬花。那么300皮汤呢，有半夏，有贝母，用半夏有贝母。那么在这个里面，我们看一下清金化痰汤其他的药物，我们主要就是有麦冬了。这麦冬考虑到它这个阴生的一方面，所以说呢有这个滋阴生津。那么作为丁揣汤的话，就是麻、杏、苏。那么这一组药物呢，是以什么？我们说它是降肺气。在这里的麻黄，并不是要用它辛温的这个方面，而是要用它的平揣的这个作用。啊，那么这个呢是杏苏。那么在这个里面呢，它的这个降气的作用啊，在清金化痰汤里面呢，要弱一些。所以说，在这个教材里面，我们要体会为什么会出现这一些，要选用不同的这一些方子啊，跟这个病是有关系的啊。由于咳嗽虽然是以肺气参与，但是它是以咳嗽为主。哮症、揣症，它里面表现什么呢？肺气参与表现为
这个呼吸的困难啊，肺气不能宣降，所以说他就加用了杏苏啊，这个杏仁紫苏叶和麻黄这些药物来进行。所以说这三个方子啊，希望大家把它这个从组成上、从功效的特点上跟它进行一个区分。我们这节课就讲到这里啊，休息一下，下课。